登岳阳楼，杜甫，唐代。昔闻洞庭水，今上岳阳楼。吴楚东南坼，乾坤日夜浮。亲朋无一字，老病有孤舟。戎马关山北，凭轩涕泗流。以前就听说洞庭湖波澜壮阔，今日终于如愿登上岳阳楼。浩瀚的湖水把吴楚两地分隔开来，整个天地仿似在湖中日夜浮动。亲朋好友们音信全无，年老多病，只有一只船孤零零地陪伴自己。关山以北战争烽火仍未止息，凭栏遥望，胸怀家国，泪水横流。